霍尔木兹海峡。你可能觉得这不就是地图上的一个名字吗？但实际上，它更像是全球经济的一个总开关，一个能决定从东京的电费到纽约的运费，甚至是全球央行利率走向的关键节点。所以问题就来了，这么一条窄窄的水道，它到底是怎么能撼动整个全球金融市场的？别急，接下来咱们就一步步的拆解，来看看一个地区的小小冲突是怎么像一颗石子丢进水里，掀起一圈又一圈的涟漪，最后直接影响到我们每个人的钱包。好，要理解这个冲击有多大，咱们得先有个概念，就是每天到底有多少东西要从这个狭窄的通道里挤过去。2000万桶，这可不是一个随便说说的数字。这基本上就是维持全球工业机器运转的每日输血量，而且它们几乎都得从这同一个地方经过。你想2000万桶意味着什么？就是说全世界每消耗5桶油，就有1桶是从这儿来的。所以你看，这已经不是什么普通的海峡了，这简直就是地球的能源大动脉。任何一点堵塞都可能引发一场全球性的经济心梗。而且事情还没完，除了石油，全球差不多1/5的液化天然气，尤其是从卡塔尔出来的，也得走这条路。这就等于说，全球经济的这个脆弱点上又多了一重风险。那么这就带出了一个非常关键，但很多人会搞错的点：霍尔木兹海峡一旦出事，它表面上是个中东问题，但骨子里其实是个亚洲成本问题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你看，超过80%的能源最终都运到了亚洲的各个工厂和家庭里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来看看第一个，也是最直接的冲击是什么？没错，就是能源供应和价格。这时候可能有人会想，海路不通，那走陆路，用管道绕过去不就好了吗？问题就在这儿。你看这个对比，现有管道的运输能力跟每天海量的运输需求比起来，那简直就是杯水车薪，根本填不上这个缺口。于是结果就只有一场全球性的能源抢购战。亚洲和欧洲的买家没办法，只能被迫去抢那些更贵的替代品，比如说美国的页岩油。这么一来，被推高的就不光是中东原油的价格了，而是全球所有能源的成本都在往上涨。但是你以为只是油价贵了点这么简单吗？不，这只是第一层涟漪。很快这个冲击波就会继续扩散，直接打到全球贸易的心脏——物流和供应链网络。这就是问题的关键了。很多时候，真正让企业头疼的还不是看得见的价格上涨，而是这些看不见的混乱和不确定性。交货时间说变就变，运费、保险费一夜之间暴涨，下个月的货到底能不能到都成了未知数。这些东西就像病毒一样，会迅速感染整个供应链。这句话说的真的太到位了。你想想，对于一个做生意的老板来说，成本高点儿还能算得出来，还能想办法应对。但最怕的是什么？是完全的不可预测。这种不确定性足以让所有商业计划都变成废纸一张。好，到这里，一个地区性的地缘冲突就正式完成了它的变身。它不再仅仅是一个新闻标题，而是变成了一个影响我们所有人的宏观经济变量。它不再只关乎邮轮和海峡，而是直接关系到通胀、利率，关系到你我的存款和房贷。所以你看，当你听到像摩根大通的杰米·戴蒙这样的人出来说这种话的时候，你就得注意了。这其实就是一个非常明确的信号，意思是能源价格的上涨正在逼着各国央行重新考虑他们的利率政策。这背后潜台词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大家可能都要为一个更高利率的环境做好更长时间的准备。这就是整个传导链条，你看非常清晰。第一步，物理上的供应中断，然后推高了运输成本，接着大家对未来的通胀预期就上去了，最后就挤压了央行降息的空间。当央行没办法轻易的放水来刺激经济的时候，那企业和我们普通消费者就会感觉到真正的寒意了。当然了，任何一次全球性的经济震荡，影响都不可能是平均分配的，总会有人欢喜，有人忧。那么，在这场危机里，谁是赢家，谁又是输家呢？赢家其实很明显，
你看那些手上有能源又有替代出口路线的国家，比如美国的能源出口商，他们的收入肯定会大幅增加。而输家呢，就是那些高度依赖这条海峡的亚洲制造业经济体，他们要面对的是成本飙升和利润被严重挤压的双重打击。好了，分析了这么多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到底应该关注哪些信号，才能判断局势会往哪个方向走呢？其实未来的走向主要就看这3个关键问题的答案。第一，也是最直接的，停火协议能不能真正执行，航运能不能恢复。第二，伊朗那边会不会放宽对船只通行的限制。但最核心的是第3点，油价的定价权最终是会回到基本的供需关系手上，还是会继续被地缘政治的风险牵着鼻子走。说到底，这次的事件更像是一场压力测试，它冷酷地提醒我们，我们今天生活的这个全球化世界联系是多么紧密，但同时又是多么的脆弱。一个地方的瓶颈就真的足以让整个系统都跟着晃动。那么这就给我们留下了最后一个，也是最核心的问题去思考：我们现在所经历的，到底只是一次性的、短期的地缘冲突，还是说它会演变成一个影响更深远的中期宏观经济变量，一个全球经济新篇章的开始？这个问题的答案，我想会影响到我们每一个人。